今天是第一批的37位的学生成功申请一个马华教育的贷款的计划。正如刚才我所强调的，我们不分种族，只要他是学生，来自低收入的家庭，他们都能够申请。但是申请的人大多数都是华裔同胞，所以我要再多一次的重复，这个是给全民的。同样的，一个马华医药基金也是给全民，只要病人是来自低收入的，我们都会很乐意协助。所以到今天我们已经发出360多万，受惠的人是超过500多位，而这从这500多位呢，竟要有25%是来自呢非华裔，就是马来同胞跟印度同胞。